大家好，欢迎来到 Money Life 美国频道，我是 Ace。在过去的10来天，Ace 为大家呈现了2期和 SpaceX 相关的视频。左边这期视频，我为大家详细的解读了在 SpaceX 招股书里面重要的财务数据。而了解了财务数据，右边这期视频，我告诉大家，作为一名对 SpaceX 感兴趣的投资人，你应该如何去决策是否应当在 SpaceX 上市当天进行买入，还是应当等待。而今天的视频，Ace technically 具体的告诉你我要怎么操作，因为 SpaceX 即将在周五上市。借着 SpaceX 上市的机会，我们频道的老朋友富途木木特意为大家提供了一个限时加码的开户入金优惠活动。美国的朋友用我视频下方的链接开户，入金5000，不仅能够拿到100刀英伟达的股票，还能享受30刀 SpaceX 的股票，而且入金越多，奖励越高，最高能拿到1000刀英伟达的股票。同时还能享受闲置资金8.1%的年化活动，到6月30号就结束，大家赶快行动起来！除了美国，目前加拿大、日本、澳大利亚、新加坡、马来西亚、香港地区的朋友都可以用我下方的链接开户，也会享有不同的专属奖励。我知道很多朋友都想在第一天购买 SpaceX 的股票作为一个纪念，那么现在富途木木免费送大家股票，赶紧点击下面的链接去领取这一波福利。屏幕前大家看到的是 Hyperliquid 上面 SpaceX 的合约产品价格。首先要告诉大家，这个价格和 SpaceX 的股票价格是不对等的，待会儿我会用一个表格向大家解释。那么先来看一下 Hyperliquid 上面的合约。我们看到，在2026年5月18号这一天 ，Hyperliquid 上线了 SPX USD 这个产品，当时开盘180，最高216，但是到了目前录视频的现在，价格是158左右，相较于开盘的180已经跌破了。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在早前 SpaceX 正式宣布自己 IPO 定价1.75万亿，可能比市场预期的2万亿左右要低那么一点点。而为什么我选择用 Hyperliquid 作为参考，就是因为早前的 Cerebras 上市代码 CBRS 这家公司，它在 Hyperliquid 的价格和 Cerebras 上市开盘的价格非常的接近，很具有参考性。根据 Hyperliquid 每1块钱合约对应 SpaceX 118.7亿美元市值这个规定，我们很容易就算出中间这个表格，也就是 SpaceX 的股价对应的市值以及对应的 Hyperliquid 的价格。刚刚我们提到了 Hyperliquid 现在的价格是158左右，也就是这张表格的第2行到第3行之间。所以，根据 Hyperliquid 的价格 ，SpaceX 目前的股价应该是140到150，目前的估值应该是稍微小于2万亿这个关口。根据今天早上最新的新闻，目前 SpaceX 它的 IPO 认购规模达到了4倍。说简单点，每一股 SpaceX 的 IPO 股票有4份对应的金额在抢这一股。那因为我个人是没有办法参与打新的，所以我的计划是开盘在可以交易的第一瞬间就买入 SpaceX 的部分仓位。所以呢，我会下一个限价单。限价单要下多少？首先基准肯定是150 SpaceX 股价以上了，因为以 Hyperliquid 为基准，我不认为会比它还低。至于往上多少，就要看大家的接受能力了。比如说，如果你设到190的价格，对应2.5万亿的市值，也就是你比 IPO 的市值高了0.75万亿，你比现在 Hyperliquid 的定价高了0.5万亿。再往上对应230的股价是3万亿的市值，所以屏幕前的你们要怎么下可以自己决定。我给自己的基准大概是190到200，这是让我觉得可以确保买到 SpaceX 的一个价格。我不认为 SpaceX 当天开盘就可以飙到200以上，也就是差不多2.5万亿以上了。回头我早前和大家分享过的 SpaceX 投资决策流程这张图，目前的情况来看，情境 A 低估值是大概率事件。那么情境 A 低估值对应股价150到190，对应市值2到2.5万亿。
有朋友可能说，这还叫低估值啊？这个我觉得贵爆了，所以这是因人而异的。在我早前的期望之下，我觉得2到2.5万亿确实对我来说就是低估值，我愿意在上市第一天以比较激进的形式去买入，而且我也提到，在这种情景之下，我会期望去做波段，具体怎么做呢？为了回答这个问题，我为大家特别制作了这张 SpaceX 解禁累积释放时间轴的示意图。这张表格横轴代表的是月份，从现在6月到明年8月；纵轴代表的是 SpaceX 解禁之后的股数以及对应的流通股百分比。你比如说最下方20亿股就对应15.3%，一直到最上面100%。而中间荧光色像楼梯一样的折线，就是累积解禁的股数。可以看到左下角 IPO 6月12号当日，其实公司上市的流通股只有4.25%，非常的少。这条线一直都是直的，直到7月底8月初，也就是红色点对应的部分是上方的关键事件2。那么这个关键事件2是一个负面的消息，因为通常公司解禁会造成股价短期下行的压力。红色方光，我们具体来看，7月底8月初，2026年2季度之后，公司会迎来首次的解禁。那么单次释放确定的有9.1亿股。如果当时股价超过了 IPO 135股价的130%，会迎来额外的4.6亿股解禁，让总的流通股来到19.2%。那么19.2%的流通股意味着流通股股数比例将达到接近15%，也就是从上市当天的4.25%一下子跳升到15%。第一次解禁非常重要，因为很有可能会迎来不少的抛售。解禁关键事件2是负面的，那有没有好消息呢？也有，就是早前的关键事件1。7月6号周一，如果纳斯达克确认 SpaceX 符合资格进入指数，那么7月6号周一之后就会正式生效。周一收盘的那一瞬间，纳斯达克就会被动买入大约10%的流通股。请注意啊，我说的10%是这4.25%里面的10%，不要误会了。但是10%的流通盘已经非常大了，这对于股价来说是一个短期的利好。为大家展示这一好一坏两个关键事件以及对应的时间，是告诉大家我在 IPO 当日进行建仓之后，确实有做波段的打算。而做波段当然是希望它股价能够走得更高。那么目前信息来看，在7月6号前后，股价承受的流通卖盘压力应该是最小的，所以6月12号上市，一直到7月6号前后，我认为有机会的话，就会进行波段的卖出。卖出的比例以及时机，我会和会员朋友们进一步通知。那7月6号之后呢，可能会迎来卖压，特别是7月底到8月初，当首次解禁来临的前后。当然，2026年2季度财报的表现也很关键，所以已经可以预见，在7月底8月初 ，SpaceX 的股价会迎来巨大的震荡。从另一个角度来看，如果屏幕前的某些朋友不决定在 IPO 当天买入，而是想要等一个相对低点进行买入，那么关键事件2 7月底8月初前后，如果有好的机会，你就可以首次建仓。前面我已经告诉了大家，我要在上市第一天买入，我如何去买入，设什么位置的限价单，以及之后做波段的时间节点。那么有朋友可能还要问，你到底要买入多少仓位呢？根据刚刚 SpaceX 投资流程决策图，在情境 A， 我告诉大家，首日买入20%仓位，如果有机会做波段卖出10%仓位，之后在低点再进行加仓，最终的仓位目标是30%。但是我也计算了一下，如果现在以我实际的仓位来看，如果首日就买入20%的仓位，是有一些激进，所以我做了一些小小的调整。屏幕前的这个投资组合持仓比例是根据 ACE 真实的全部持仓，再加上假设在上市当天，根据我的限价单，也就是我愿意接受的最高的价格，买入一些 SpaceX 的股份，这个前提条件，
SpaceX 在成功以这个最高价格买入之后，会占到我16%的仓位。RKOB 26%，特斯拉11%，英伟达17%，其他 AI 基建21%，而现金部分自然就只有几%，很少了。而如果我能够以比我现在下的比较高的现价单价格低的位置去买入，你比如说160、170，比我下的单子低一些，那么 SpaceX 仓位自然就低一点。相应的，之后如果有做波段的机会，我没有办法卖出10%，可能就卖出15%、16%的其中5%、6%去做波段，大概是这么个计划。那么屏幕前的你们，如果有同样的计划，也可以算一算。假设你买入了 SpaceX，那么你大概的投资组合比例会有什么变化？这个变化是否你可以接受？哪怕没有做波段的机会，你被套住了，你是否可以接受你的持仓比例？这个问题得想清楚，先把未来清晰的摆在自己眼前，再去做决策，对自己的投资负责。还有一个数据会影响你的决策，我觉得是间接的，也就是投资收益。为什么这样讲？你比如说，在我个人的公开持仓全景图中，目前我的持仓收益大概是 year to date 60%左右，当然这2天有浮动，现在可能是稍微低于60%。那么我说这个点是想告诉大家，假设我没有办法去做波段，上市我被套在了高点，暂时它会影响我的收益，那么我可以去接受。我假设极端情况，SpaceX 的股票从我买入的价格打对折，也就是腰斩，我的收益大概至少会降低10%到15%。那么，因为目前依然有60%左右的收益，假设其他股票价格不变的情况下，这个收益往下降10%到15%，今年我整体的持仓利润还是可以接受这样收益的下滑。说这个是为了告诉大家，投资没有绝对赚钱的场景，大家一定要想好最坏的场景。如果屏幕前有的朋友目前的投资收益是很普通的，那么要不要在 SpaceX 上市当天去购买去搏一搏，可能就要小心的思考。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希望我为大家提供的内容能够辅助大家的投资，但是投资有风险，大家一定要做好自己的决策，投资没有万全，没有风险就没有收益。欢迎大家通过视频下方的 Ace Money Life 美股频道个人导航网页，找到我在不同平台的链接，包括 YouTube 平台、Patreon 平台、哔哩哔哩以及 Twitter。通过 Patreon 大家可以加入我的会员，同时可以加入 Discord。通过哔哩哔哩充电，大家可以加入我的微信社群。Twitter 目前我是在冲粉丝的阶段，希望能够早日达到要求，开通订阅模式。一旦开通之后，我会在上面发和微信以及 Discord 同样的会员内容。好的，谢谢大家观看本期节目，谢谢你们，再见。